来大瓶卖大优惠，现在呢台湾产品川博的酱料呢，现在呢大优惠，有什么呢？鱼子酱、黑豆酱、小鱼干酱。都在阿信师傅的虾皮平台里面呢，都会有大优惠。因为呢，现在呢存货有限，赶紧下单 ，like 跟 share。